思绪被扰乱了，好像什么都没有听见，气氛昨晚升温，就在此刻你我之间，想把时间暂停，悄悄留住这个瞬间。是谁低下了头，想法突然开始改变，眼神快收回来，少女心事已被贡献，让我收敛一点，表现不要太过明显。我过夏日的风雨，我写浪花的诗句，我天天见的旋律，哪有我爱你的情绪，窗外在下着小雨，而我在屋里想你，手机界面停留在还在温热的聊天信息，想说的一字一句。